运河三千里，最忆清江浦。京杭大运河淮安清江浦段，两岸垂柳依依，春意正浓。古韵浓郁的历史建筑与缓缓流淌的运河水相映成趣。近年来，当地开展大运河文化带建设，如今古老的运河已经焕发出了崭新的容颜。依山而筑的南京中山陵，是伟大的民主革命先行者孙中山先生的陵墓，前陵平川，后拥清障，气势磅礴。中山陵平面呈自由中型，陵寝建筑中轴对称，从牌坊至祭堂墓室的道路两侧，树木丛生，百草丰茂。时值清明，有道是江南烟雨画屏中，笼罩在雾霭中的陵寝仿佛耸入云霄。春雨清明诗杏花，小山明灭柳烟斜。在雨花纷扬的清明时节，掩映在碧绿青翠中的音乐台，展现着自然与建筑的完美和谐统一。而美至天朗气清之日，兴趣盎然的年轻人们纷纷前来游览打卡，与憨态可掬的白鸽构成一道和谐景观。徐州的云龙公园位于云龙山之西，面山临水，古朴典雅，小雾江歇。日出时于荷花厅凭泻东望，潋滟湖水映衬着树木葱绿的云龙山景。日暖风和花满枝，正是樱花盛开时。春天里到吴中区光福镇赏一赏潭东樱花，是苏州人春天里必有的记忆。这里深藏着吉野樱、绿樱、垂枝樱、春寒樱、福建樱、日本晚樱等品种，或白或粉，如枝头堆雪，似彩霞低绕。周庄位于苏州城东南，是江南六大古镇之一，历经900多年沧桑，仍完整地保存着原来的水乡集镇的建筑风貌，有近百座古典宅院和60多个砖雕门楼。诗中有云：“春水碧于天，画船听雨眠。”在江苏宜兴，20000余亩翠竹铺就一片竹的海洋，绵延苏浙皖三省，纵横800里山区，满眼翠竹层峦叠翠，宛如一道清凉世界的绿色屏障。宜兴的云湖在阳光的照耀下如明镜一般耀眼，云湖四周群山环抱，山峦起伏，万亩碧波荡漾，许多树木生长在水中，形成了独特的自然景观，水上森林。这里是江苏大丰麋鹿国家级自然保护区，也是世界面积最大的麋鹿保护区，拥有世界最大的麋鹿野生种群和麋鹿基因库。在这里，麋鹿的繁殖率、存活率、年递增率均居世界之首。今年这里的第一头小麋鹿刚刚出生，接下来一段时间，大丰麋鹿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将迎来麋鹿产崽的高峰期。位于江苏南通武山国家森林公园的居山片区，是万里长江走到尾声见到的第一座山。暑值清明节，荣华赶河上，四月的二月兰伴着春光，漫着山峦铺陈开来。江苏泰州兴化的千垛景区，金黄色的菜花伴着和煦的暖阳渐次绽放，水中的田块已披上黄金甲，远远望去如同一片金黄色的海洋。